那这一次这个 baby 蓝，它有点偏蓝紫色哦，所以呢，大家一定会最喜欢这颜色，因为它一穿出来就很亮。然后它一样哦，来，你们认识的 MIT 超弹。那这一次呢，我们是做这种斜摆的隐形口袋，所以呢，这件孕妈咪也可以穿，超级亮眼。然后再来呢，这一次是做一个前叉，然后呢，比之前的再长一点点，然后它也是不贴臀，它也是不贴臀。然后它，你看这个纹路，这是我们独家的 MIT 布料，有纹路，这个布料在外面基本上是看不到的。150绝对 OK， 我偷偷拉给你看，我是160， 150大概到这边。还好吧，多十公分真的没有差很多，它没有带子就如此的好看了。好，那带子一样是送给你，你要绑哪里都好，但是我建议大家是绑胸下哦，就是看起来会更显瘦一点点。灰色会不会胜过蓝紫色呢？一秒定生死。这一次这个是灰色，看到了吗？深灰哦，不是黑，因为我觉得黑色整件裙子好像还是稍显有点热，所以呢，这次还帮大家挑了一个是灰色调的，你看。如此的弹性，不贴臀，顺身。有买过这个 MIT 的布料，你就会喜欢它到爆炸，喜欢它到爆炸，一定会想要再买别的颜色。然后我觉得这次的肩膀做的真的非常非常的显瘦。好，然后灰色，你看这样就非常好看的，简单又好看。好，来，你看粉红色，粉红色我里面我今天很喜欢的颜色，因为我觉得就淡淡的，它没有到很深的粉，但是你看呢、啊，它就是这样子很协调，很夏天，很夏天的感觉，很夏天，很夏天的感觉。买粉红色的人很多，但你只有一个条件，就是不要穿黑色的内裤就好了。